好，那审判预知，现在时间是下午2:09。以下就起诉书犯罪事实栏3有关于被告柯文哲被诉公益侵占还有背信等相关罪名，由被告柯文哲先生以及其辩护人为事实及法律上的答辩。以下为公开播送以及转译。那柯文哲先生，请。3位法官，在场的朋友，大家好，大家辛苦了。特别是因为我而受牵连的受害者，大家真的都辛苦了。在长达1年多的司法程序当中，今天或许是我在一审之前最后一次在法庭上陈述的机会。检辩双方差不多都已经完整表达意见，我也要感谢法官在3个月之前让我交保，至少给我一段时间阅读本案相关的资料，否则我在看守所羁押禁见的时候，没有桌椅，没有台灯，更没有电脑网络，只能靠律师到看守所律见的时候提供一些片段的资料给我，有疑问也没有办法查证。本案的资料实在是太多了，监察院的资料就有2814页，其实到现在我大概只看了1/4左右。金华城案其实看似复杂，但是很简单，它的核心议题就是柯文哲究竟有没有介入金华城案，下达图利的指令，就这么简单的事情，因为政治介入的司法以后，变得完全复杂了。在去年4月，媒体开始炒作金华城案的时候，我心里面在想，金华城案再怎么闹也不会到我身上来，因为我连最后的容积率是840% 的都不知道，我真的没有参与，也不知道细节。事实上当时正是新冠疫情最严重的时间，我每天都在处理疫情，根本没有去注意金华城案。我知道要送研议，但之后就没有去管这件事情，也没有人来晨会报告。我是因为这1年来出庭，听各个证人出庭作证所说的，我才对金华城案有一些基本的认识。一直到现在，检辩双方还在争执的一些论点，例如土地关系人能否以都市计划法第24条申请容积奖励，不是都更的案件能否参考都更奖励项目。检察官当时申请羁押我的理由是，容积奖励的发放应该要有法令授权，台北市没有使用适用的法令，是违法准用都更条例。但事实是，金华城根本就不是用都更条例给容积奖励的。换言之，羁押起诉的要旨都是错的。我被羁押的1年，竟然直到现在，检辩双方还在讨论羁押我的理由有没有法律的基础。我每次听了，心里面都在想，你们当时要不要讨论确定了以后再来羁押我？所有这一些，将来在台湾的司法史上都是笑话。在本案当中，到底人民看到司法有公平吗？上一周，检察官在结辩的时候，反复的强调公平、公平、公平，讲得正义凛然。但是，检察官，公平不需要高声强调，它本来就是司法当然的条件。不管是金华城案，或者是政治现金案，如果一开始就用平常心对待，真的公平处理，不会变成今天这个局面。代表司法的正义女神蒙住了双眼，她不会因对方的身份、立场、贫贱、好恶而有所差别，她会平衡所有有利不利的证据，做出公平的判决。本来司法唯一的目的就是维持社会的公平正义，不应当成为政治工具。检察官在办案的时候，把不符合他们剧本的证据视而不见，不相干的证据就扭曲解释，再编入故事，甚至干脆伪造。黄景茂的笔录就是一个例子。
没有违法也可以写成我知道违法。现在检察官会说他们都有签名，但他明明就没有这样说，扭曲意识的是检察官。在里面长时间的疲劳轰炸及威吓之下，利用片段的资讯诈骗被侦查的对象，在当时谁还能够清楚的看到藏在字里行间的关键字？我最生气的一部分，你们一再用抹黑的手段，说市长室秘书施压都发局，好，办了1年，所有的人都传了，找不到检察官口中施压的市长室秘书是谁？你们就是故意不去调查清楚，才能够借此影射抹黑柯文哲。你们是检察官，不是网军。检察官办案的时候，如果连刑事的公平都做不到，怎么会有实质的公平？政治现金案，检方起诉书求刑，刑期高达13年6个月，扣押木可公司3883万，罚款5000万，没入政治现金600万，竞选账户6234万，众望基金会827万，甚至连我委托邱富生先生进行的网络媒体企划案，以及选举期间举办的 KB 秀演唱会的票房收入，也一并被认定为侵占。坦白讲也许你们觉得很得意，这种指控作为政治攻击的确有很好的新闻效果，在帮政论节目冲高收视率。但是你们根本搞错重点了，重点是政治现金有没有合法使用，而不是在争执政治现金是个人的还是国家的。我从来就没有讲政治现金是我个人的，这些钱是支持者捐给柯文哲跟台湾民众党发展用的，我们一定会珍惜使用。你们检察官搞这个抹黑的政治作战，你们抹黑我的这些罪名荒谬牵强，会变成北检的污点。更重要的是，他们摧毁了人民对司法的信任。贪污、受贿、侵占，都是为了金钱不择手段的重罪。但是，动用国家机器查了1年，包括我柯文哲、陈佩琪，我的3个子女，从国内到国外的账户，我的住家、办公室、民众党中央党部，李文忠、李文娟，还有我好几个助理的家，全面抄家搜索，所有的账户金流，连银行保险箱都去打开来。我结婚的时候，我妈妈给陈佩琪的首饰项链，我儿子满月的金手环，全部都查了。还有那什么虚拟货币冷钱包，我交保以后，陈佩琪跟我讲说，我那个失智多年的岳母，甚至我那个死去多年的岳父，他们的账户也被查了。请问你们到底查到什么？你们做梦都没有想到，柯文哲怎么会那么干净？检察官，你们非常清楚，事实的真相完全不是起诉书所描绘的那样。起诉书写成这个样子，还有你们在庭上出示的所谓证据，其实只是证明的这个过程没有公平2个字。起诉书主张政治现金并非个人财产，而是属于国家。请问检察官，若依照这个逻辑，2024年总统大选结束以后，赖清德总统跟侯友宜市长是不是都比照本案侦办？政治现金本来就可以在合法规范下，由参选人用在员工薪资、政党发展、宣传活动。为什么同样的制度在我身上突然变成了有罪？当法律开始因人而异，公平究竟在哪里？台湾过去不是没有选举，未来也不是没有选举。难道本案要作为判例，去检视所有过去和未来的候选人吗？还是你们检察官口中的公平，就是只用来侦办柯文哲而已？公平不是这个样子。选后，我委托邱富生进行一个媒体企划案，
希望帮助民众党整合网络资源。我和邱富生有签契约，有企划书，而且都白纸黑字的。因为检察官在侦讯的时候也都拿来看过了。邱富生来接受侦讯的笔录，也讲得非常清楚。结果检察官挑我传给幕僚的烂的简讯，里面有投资、创投这些字眼，就片面认定这是商业投资。KPK 因为我们在宣传有提到募款2个字，所以它就是募款演唱会，就是公益侵占政治现金。这不是在捏造罪名啊，这是现代的文字狱。你们就因为有那个创投有募款，那就说这个是商业，不然就这是公益侵占。总统大选结束后，竞选办公室在去年2月就解散了。但是我们很多工作要收尾。事实上，到去年8月我被羁押的时候，因为监察院、地检署、调查局的重复调查，我们根本还在疲于奔命在处理选举的账务。竞选总部因为已经关了，他也没有办法再给员工投保，所以这些员工就转到木可公司作为家保单位。他们实际的工作还在处理竞选总部的收尾工作，薪资就由我的政治现金剩余款来代支代付。这是问过监察院的，是合法的，其他候选人也是这样做，就只有柯文哲不行，而且还当作犯罪的起诉。合法运用政治现金的剩余款，检察官不允许，这个和金华城一模一样啊。台北市都委会用都市计划法通过容积奖励，在台南、高雄，在别的县市都可以，只有柯文哲在当市长的台北市不行。法律选择性的适用，法律因人设事，公平到底在哪里？那边检察官口中的公平，你知道，在处理柯文哲的时候，那显然定义不同啊。你们真的有这样公平对待吗？其实你们一开始平常心办这个案，就不会搞成这个样子。现在连我做那个竞选小物也有罪。我们在募款初期采取捐款换小物的方式，后来支持者希望可以直接购买。事实上如果捐款换小物是政治现金的话，要留什么姓名、留住址、户籍，大家觉得很麻烦。而且那些支持者他就是要直接买嘛，所以后来我们只好把捐款跟购买就分掉了。要买的给他发票，要捐款的就去政治现金专入，而且我们就给他那个政治现金的收据，一切合法合规。检方居然把卖竞选小物的所得一概指为政治现金。如果贩卖竞选小物就是政治现金，那么赖赏小铺、小英商号、扁茂工厂，他们的所得也没有进入政治现金赚入是不是现在也要起诉陈水扁、蔡英文、赖清德？这又是你们口中的公平吗？检察官竟然说我透过木可公司要去侵占我自己的政治现金，我无法理解你们的逻辑。我为什么要去侵占我自己的政治现金呢？检察官正在创设法律条文的新定义，如同金华城案，所有的公务员来出庭作证，都说过程是合法的。至于审议的结果是由独立行使职权的都委会负责。你们检察官不是都市计划的专家，也没有实际行政的经验。当所有的公务员都说是合法的，除了那个作伪证的林清荣说违法的以外，每一个都说是合法的。那奇怪，你们检察官现在凭什么说他是违法的？现在桃园到底是怎么一回事？这是国家正常运作的方式吗？过去这么1年多来，台北地检署在侦办我的政治现金案，监察院也不断的来函查询。同一个案子要我们回答问题。目前监察院已经裁罚我240万，还要没收5579万，然后还在继续调查当中。地检署和监察院实在是合作无间，可以随意找罪名，任意扣押人民的财产。我要敬佩你们吗？
支持者购买竞选小物是要支持民众党和柯文哲，政治现金都合法的支用去从事政党的发展。你们有查到哪一笔钱用在我私人的支出？我到底有什么动机去侵占我自己的政治现金？坦白讲哦，我自己就想过，你知道，我如果没有给你们关1年，你知道，台湾人民一直在想说，奇怪，到底是怎么一回事？你们有查到那些钱有哪一个是用到我家的账户的，哪一个是我拿去用掉的？全部都用在政党的发展啊！请睁大你们的眼睛，走入地检署看一看。我知道检察官没有实际参加过选举，但是这不代表你们可以脱离违背事实和现行法规。很多事情用常识去判断。我希望检察官走出法院，走出地检署，去真实的世界看一看。你们要不要现在去台南、高雄？现在民进党正在办初选，每个候选人都在比看板的数量，大型看板在热门的位置，那个最贵的哦，有那种100万的，标准价哦，普通上挂也要1到3万。我在整个总统大选期间哦，我全台湾挂的看板数量，比不上现在任何一个民进党高雄市长初选候选人在一个行政区挂的数量。钱从哪里来？检察官，你们要不要比照对付柯文哲的方式一并侦办？选举真的花钱呢。台湾民众党是一个小党，资金有限。在2024，我完全没有办募款参会。我的幕僚看到资金缺口，想要大额捐款呢。但是我的个性，你知道，不喜欢麻烦别人呢，因为我也不想欠人家的人情。最后还是靠小额募款打完了总统大选。那是很辛苦的选举，感谢小草的捐款呢，我们也把募来的钱都用在民众党的发展跟选举，没有任何1块钱是拿来做私人使用。我没有把政治现金当作私人财产。检察官，请不要抹黑，请不要把别人没有讲的话塞到别人的嘴里，就像黄景茂没有讲的话，不要写在笔录里面。我的手机、电脑、USB， 你们都查过了，事实就是这样。我相信你们心里很清楚了，这样滥行起诉，破坏他人的名声，你们真的心安理得吗？我身为党主席兼总统候选人，有太多的事情要处理。竞选小物的商品化，我都交给团队去处理。只是我们也没有想到，会计师为了一时的方便，自己调整账目。我们信任会计师的专业，没有想到会变这样。但是我也不忍苛责他们。我在选总统的时候，我的竞选账户捐款有18万笔，民众党中央党部另外还有3万笔，加起来是21万笔，而且集中在最后1个月。我们有做不好的地方，但是绝对没有违法的念头，也没有侵占的意图。政党需要经费运作，但是我们的国家却把正常政党发展的过程利用司法手段强行摧毁。检察官，你们不用政治现金法处理，却特别对我使用刑法起诉。检察官，这是你们口中的公平吗？这根本就不需要用刑法起诉的。我被羁押禁见1年，跟外界断绝联络，我不知道案情的细节，也没有办法替自己辩白。我最近遇到我那些幕僚，每个人都跟我说，他们当时人人自危，在监控中度过了这1年。检方从骗票搜索来扣押手机、电脑、USB， 再从其中找资料、拼故事、断章取义，更有3立马检，还有北检的禁股了，有人就把它叫做禁检，在媒体上办案。台北地检署勾结敬新轮，沦为政治打手，
这是台湾人民普遍的印象，你们也从来不敢回应这个题目。你们知道这个对司法的社会信任度伤害多大吗？这绝对不会是人民心目中民主法治国家应有的司法样貌。其实我们现在要面对的是，在这个案件之后，台湾的司法体系怎么善后的问题。我站在这里不仅要质问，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付出这么高昂的社会成本，赖清德还继续在升高对立，那台湾还要继续需要下去吗？我向3位法官说出人民的心声吧。司法应当是人民最后的安全网，每一个国民都应当被公平的对待。如果司法不能公平，民主就失去了根基。审判长说台湾的司法很脆弱，我在这一年的感想是，老百姓要面对国家机器更是脆弱。检察官说政治归政治，司法归司法，但是我们明明看到的就是政治透过司法的追杀无所不在。金华城案从监察院申请自动调查，这就很奇怪，也没有人去跟他检举什么，他怎么2个监察委莫名其妙自己申请自动调查？好，一开始内政部的回函都说没问题，有一天呢，监察委员约询内政部次长，从那次会议以后，内政部全部改口。台北市政风处在司法侦办之前就已经提早在收集资料了。政治现金案询问调查局法律的意见，调查局说没有违法，地检署还是执意要起诉。按照过去的惯例，调查局说有疑问的，地检署都还不一定调查。所以现在是调查局说没有违法疑虑的，检察官反而坚持要起诉。监察期间骗票收手，那些申请收手书的，申请那个收手书的那个卷证，你知道吗？这些将来都会公布的，里面哪些资料是真的？里面就是骗票收手，那再从收手的手机、电脑里面找资料，再编故事。在这个庭上，你知道，用最多的资料就是手机、电脑里面的资料。起诉的资料大部分都是来自这个方法。最近一直在传闻要收手黄国昌，坦白讲我知道你们要用同样的说法、同样的方法来罗织罪名，就是找个理由去收手你们全家。中央党部把资料，坦白讲我所有的，因为我也是档案狂，我很喜欢做什么事情都会存档资料。查1年的人。还好我还经得起查。检察官不正讯问其实我们是没有时间，你知道吗？一样一样去做勘验呢。检察官不正讯问威吓证人，把自己的脚本塞到证人或被告嘴里，甚至就直接伪造笔录。都已经有既定立场的，再来扭曲这个证词证据，做伪证的林清荣。还有超级热心的证人林周明，还有一再把资料泄露给特定媒体的台北地检署。手机、电脑里面的资料不在侦查范围的，甚至连笔录都没有的，会直接出现在镜新闻呢？你们台北地检署是怎么遵守侦查不公开的？你们都已经发生这种事，你们3个在这里正义凛然。你们怎么不回去跟王俊立说，你们这样干我实在是办不下去检方一再抗告，一定要押人取供。司法在本案犯下的罪状罄竹难书。我为什么特别在意地检署和镜新闻勾结这一件事情？这是当权者权力的傲慢。已经就是一种完全不要脸的态度了。士大夫之无耻，是为国耻。今天镜新闻如果一次，大家当作意外，每个礼拜2固定这样弄出来，而且就是连笔录都没有，开庭也没有资料，就从那个手机、电脑里面这样拿出来这样播。
你们还有什么面目？我看为什么台湾人民会不相信司法？发生这种事情，你们怎么还有办法？就说这个案子政治归政治，司法归司法，老百姓不会相信的。我每次讲说大罢免大失败，32-0，检察官是最重要的因素。士大夫之无耻，士为国耻。就这几个人这样搞，整个台湾的司法的社会信任度摧毁掉了。司法必须公平。司法存在的目的是为了维护社会秩序跟保障人权，更是人民最后的安全网。所以法律绝对不能选择性适用，司法也绝对不能对个案有差别对待，否则受损的不只是被告的权益，还有整个社会对司法的信赖。司法必须回到证据跟法理，才被人民信任。如果我们的国家连检察官，甚至连现在的大法官都不守法的，台湾人民怎么办？如果重来一遍，侦办此案的检察官以平常心正常办案，能以公平合法的手段办案，现在台湾社会不会这么分裂，不会这么对立，不会有那么多的质疑。我只能说，我也会尽力善后了，设法让这个四分五裂的国家可以和谐一些。我到现在为止，我也是很克制自己，也没有在外面鼓动什么仇恨。被关1年就算了，我也借机去认识台湾社会的底层。但是我旁边的人比我还气。我们家现在最讨厌民进党的不是柯文哲，是陈佩琪。最后，我要感谢3位法官在本案当中付出的时间跟精神。这么多的卷宗，甚至这么多跟案情无关的资料，法官都要花时间去整理。我相信真的很辛苦。但是检察官实在不应该滥用司法资源。最后，我还在讲一些司法的核心，就是公平正义。司法要实现的就是公平正义。司法依靠的是证据和事实，而不是靠编造的故事。3个月后的宣判，还会是台湾司法史上的重要案例。这个判决不仅牵涉在法庭上的重任，也会是台湾司法能否再被人民所期待的关键。其实现在人民对司法根本就不相信了，只是说在他们不相信之余，他们会不会想说，司法还有机会改进这种期待？我们现在只能期待这样而已。真相不会只有留在这个法庭之内，它也会被社会大众公平，被大众看见。这1年多来，我有3点感想。第一点，这个案子伤害太多无辜的人。因为李文忠跟我比较熟，所以每次都先看到他。他真的是冤狱，他完全没有参与建华城案。他当时也没有在负责什么民众党的财务，他是我要选总统的时候才找他来当财务长，只因为那一通简讯，竟然检察官可以编出这种故事，把他羁押禁见11个月。我实在很想问你们检察官，到这一刻你们真的还是要把李文忠这样继续栽赃下去吗？这所有的证据你们都看完了，你们当时总会写出那种起诉书，这样把他羁押的。李文娟呢？其实我以前也不认识他，他就是中年失业，找一份工作而已，就是这样。结果遭到这种折磨，我都不知道他怎么付律师费的。那接下来人生怎么办呢？这个诉讼还不知道打多久。他就是找一份工作而已。他自己讲的，中年失婚失业，就找一份工作，结果被搞成这个样子。我们来看看4个认罪的被告。朱雅虎，你知道，我实在是又好笑又好气。他根本就是怕被羁押，你知道，到最后检察官要他招什么他就招什么。高明宏就是一个例子，连不存在的东西他都招了。他也许很好笑，但是台湾的司法变得很可悲。这就是我要跟审判长讲的。
老百姓面对国家机器其实是很脆弱的。朱雅虎这个案子，他就是为了苟延残喘，你知道？我们看到在这种国家压力之下，人性可以扭曲成什么样子？陈进元哦，检察官说他是法律人，他应该为他自己的认罪负责。正因为这样，才显出台湾司法的悲哀。他明明认为自己没有犯罪，但是却认罪了。他不是认罪，他是认输了。他觉得他没有办法在台湾的司法找到公平正义，所以干脆认输，花钱消灾，缴了150万罚金，只求赶快脱身。我在陈进元身上又看到了台湾司法的悲哀。他明明知道他没有什么犯罪行为，他没有啊，根本不知道啊。可是他为什么去认那个罪？因为他觉得在台湾的司法没有公平正义啊，他不想再玩下去了。你们就是要整柯文哲啊，我不要跟他赔偿，就这样。彭正生说他是本案最惨的人，我本来要怪他说你在认什么罪？我们又没有做错什么事？他说他家破人亡了，太太都被逼死了。造孽你们！他认罪，但他不晓得他犯了哪一个法条。因为检察官说他犯法，所以他就认罪了。他当时跟我关在这个楼下的拘留室，我就在他隔壁房间，我听到他一直在吐，因为他有低血钠症。你知道你们在楼下拘留室，你知道？如果是假日是没有便当可以吃的，只能吃面包跟铝箔装的饮料。我跟你讲，你要是低血钠症我给你吃面包加铝箔装的那种纯糖的饮料，给你吃2天，我保证你电解质完全不平衡。我就在楼下就听到在隔壁房间，一直在吐，把他再关久一点他可能就死在里面了。我跟你讲，看到邵秀佩非常难过，你知道？我当过他的长官8年了，他以前是一个很敢讲话的公务员，每次开会的时候都很敢举手，他很勇于表达他的意见。我看他现在这个样子，你知道？一个形容词叫行尸走肉。我问过我以前在市府的那些同仁，他现在在台北市政府就是这样，整天就是打那种细醒的。他以前是很认真，然后很勇于表达自己意见的公务员。他变成现在这个样子，我看了实在是很难过。这4个认罪的，都是林俊元赠训的。林俊廷，你要为林俊元背书吗？你们真的要绑在一起吗？王景茂当了40几年的公务员，相当专业，也相当认真，一向奉公守法。他需要受到这种折磨吗？他中间就离开台北市政府去中央工作了，后续的事情根本跟他也无关。你们就是为了要拼凑故事去牵扯柯文哲，硬是罗织他的罪名。他需要受到这种折磨吗？现在即使沈庆京被判无罪，他的公司也差不多完蛋了。他还是一个很大的集团呢。他如果公司倒了，检察官，你们有没有想过上千个家庭怎么办？你们都自以为在执行国家的司法，其实你们在作孽。雨果的悲惨世界，就是在控诉你们这种法匠。很多民众党的支持者被传讯骚扰，更多民众党的同仁度过了惊慌害怕的1年。只是为了对付柯文哲，伤害了这么多无辜的人。这就是我们国家的司法嘛。
第二，针对性。如果用平常心来办理这个案子，不会搞成这么大的后遗症。KP 秀、邱富生、孙丁军这3个案子，检察官可以长篇大论，但是我跟你讲，一般社会大众会怎么看这3个案子？还有调查局都说运用剩余款去支付工作人员薪水没有违法，可是你们就是硬是要起诉。太针对性的办案，对我个人来讲当然不公平，但是更严重的是，司法失去了人民的信任。第3点政治干扰司法，监察院、政风处、地检署、靳新伦，理论上应当是维持社会公平正义的司法机关，怎么会去跟特定媒体搞在一起？这根本是重创台湾司法的社会信任度。在这个案子之后，你知道，整个台湾司法社会信任度要重新重整，不晓得要花多少时间呢？本案的办理过程呢，终究会传出去。你们检察官可以在法庭上讲得天花乱坠，可是这一些侦办过程的事实，还是会传出去的。我到现在我都没有去讲，没有传出这个法庭，这个会摧毁整个台湾司法的社会信任度。台北地检署有130个检察官，少数几个人的作为，就毁掉了多数人的努力。戒之。我会想办法，在有能力范围内，日后尽量保持台湾司法的独立性。今天要不是为了要对付柯文哲，那特别这样搞的话，这个里面赔掉的是整个司法的社会信任度。最后2个问题，建华城最关键的问题就是，到底柯文哲有没有介入建华城而有不法的图利指示？可是到现在为止，没有一个公务员说柯文哲有交代过什么，也没有任何证据说柯文哲去涉及容积率的决定。好，政治献金案的关键，请法官考虑一下，过去几十年台湾的选举实务、普遍的民意想法，还有主管机关在之前的见解。民众党是一个新兴政党，我们有需要改进的地方，我们人力不够，资源不够，那也有做不好的地方，但我们不是坏人，绝对没有挪用什么政治现金去做私人的使用。我是一个很节俭的人，我跟你们讲我当台北市长的时候，算了，我说我当台北市长的时候，有一天我回家，我晚上10点钟回家，我一开门一下，看到陈佩琪跪在地上在擦地板。我们家没有佣人。好了，没事。最后3位法官辛苦了，你们也不希望办这个案子。其实现在要想的是，在这个案子之后呢，那台湾司法到底要怎么重新恢复它的社会信任度？这才是我们从今天起要开始想的。就平常心办就好了嘛，为什么要搞成这个样子？好了，因为这个是公开的有些替别人求情的话，我最后陈述再跟法官讲。好，以上
现在时间是2:49，我们转译还有公开播送都暂停，休庭10分钟，后续再由柯文哲先生的辩护人续行为被告答辩，休庭10分钟。现在时间是下午3:07。以下请被告柯文哲先生的辩护人续行为被告为答辩，就起诉书犯罪事实栏3有关于被告柯文哲被诉公益侵占还有背信的部分为事实及法律上的答辩。好，辩护人请。谢谢审判长。陆正义律师为柯文哲涉犯公益侵占及背信部分事实及法律部分为辩护。好。等一下，怎么不会动？大家看一下这个照片，左边呢这张照片是柯文哲在担任台北市长期间，每天搭公车上班的照片。那右边这张呢是在卸任台北市长之后，每天骑脚踏车通勤的照片。这是他在任职台北市长期间，每天在办公室努力办公的照片。这是柯文哲，一个生活简朴且认真工作的人，也是一般人眼中的柯文哲。但是检察官呢？这是检察官眼中的柯文哲，这是从起诉书中揭露的。第一个是关于涉犯公益侵占周王美文等人600万，求刑有期徒刑5年，利用木可公司公益侵占政治现金6234万，求刑有期徒刑6年。挪用众望基金会827万195元，求刑有期徒刑2年6个月。从起诉书所载的犯罪事实，检察官眼中的柯文哲似乎是为了侵吞公款无所不用其极的人，但事实真的是这样吗？检察官的证据到底在哪里？我们把检察官起诉的犯罪事实做了一个圆饼图，它针对政治现金的部分有代付顾林飞的薪资，木可公司贩售小物，借肖像权授权金侵占柯文哲政治现金专户的1500万，还有政治现金剩余款100万投资邱富生自媒体，还有侵占 KB 秀的演唱会收入门票，侵占了采风情资300万，还有侵占周王美文的民众党政治现金600万，这些部分都是起诉书所载的犯罪事实。那检方说政治现金是国家的，检方也说政治现金，柯文哲用政治现金剩余款就涉嫌侵占，柯文哲掌控木可公司就是侵占政治现金，但真的是这样吗？事实真的是这样吗？有几个前提问题我们必须要先理清，这个其实在昨天检察官论告里面其实一直都在回避，没有直接面对跟说明的部分。就是第一个，政治现金是刑法侵占罪规定的他人之物吗？第二个，柯文哲有将政治现金据为己有，也就是法条规定的亦持有为所有吗？那第三，为什么钱进木可公司就等于柯文哲侵占呢？昨天检察官在论告的时候说，民众党的钱不是柯文哲的钱，同样的，木可公司的钱也不是柯文哲的钱。那既然如此，为什么钱汇进木可公司就等同于柯文哲侵占？这是辩护人无法理解的问题。我们现在接下来一个一个来看，政治现金是不是他人之物？这攸关本案的侵占罪能不能成立？所以政治现金究竟是谁的，就必须要理清。那在进入政治现金定义之前呢，我们先看一下刑法的规定。刑法侵占罪，不管是普通侵占罪或公益侵占罪，都有一个重要的构成要件，就是他人之物。我们看一下右边的最高法院的104年的刑事判决。最高法院说，刑事法上所称之侵占，系指行为人持有他人之财物，竟变异持有为所有之意思，予以支配，
简单说，就是要有他人的财物，也要有持有，在变异持有的意思而为侵占。好，这个是最高法院说的。那检方在本案当中主张，在起诉书里面记载，政治现金不是个人的财产。那检察官在准备程序的时候也说，政治现金是国家的。好，那他所用的理由是，如果政治现金所说的缴库，这个缴库不是指国库的话，难道是指候选人自己的仓库吗？所以检察官是认为政治现金是国家的。这个是在笔录上有这样的记载。我大概念一下，检察官就说，如果政治现金所说的缴库不是指国库，难道是指候选人自己的仓库吗？因此检方对于政治现金的认定就是国家的。但是我们要问呢，法律规定的缴库就是国家的财产吗？这个部分我们相当的迟疑。我们从政治现金法上的规定来看，政治现金法第21条的第2项明载，拟参选人收受政治现金后死亡者，符合的一定的要件，剩余的政治现金应该在申报时缴交受理机关、申报机关办理缴库。也就是说，在拟参选人死亡之后，就政治现金才有缴库的问题。这个其实可以对照我们民法的同样的观念来看，民法每个人都有他自己的财产，但当一个人被继承人死亡之后，他的财产就会变成遗产。好，那依照这个民法的规定，这个遗产也是要在符合一定的条件之后，如果还有剩余，就会归属国库，这都是一样的道理。好，所以依照政治现金法第21条的规定，政治现金缴库是在拟参选人死亡之后才有缴库的问题。那一样的，无继承人的遗产也是在被继承人死亡之后才有归属国库的问题。但是这两个条文都没有解决一个问题是什么呢？就是你参选人生前的政治现金到底是谁可以使用，到底是归谁的。好，所以我们要探讨这个问题，就是捐款人捐政治现金给你参选人或者是政党，成立哪一种的法律关系，就是我们法律人常说的法律上的原因。然后接下来我们引的这个判决呢，这个其实在我们准备程序当中就一再提到，这个是最高行政法院101年判字第718号的判决。这个判决我大概念一下，它的故事背景就是有人捐钱给民进党，所以当时这个因为这件事情而涉讼，被监察院认定这是政治现金。那当时行政法院做的这个判决写说，民进党依规定，在金融机构或邮局开立的政治现金专户，应属捐赠及赠与契约的邀约性质。那捐赠人将捐赠赠与款项汇入该款项该专户，那就属于赠与契约的承诺性质。所以只要捐赠人将赠与款项汇入该政治现金专户，该捐赠的赠与契约也就成立了。所以简单说，最高法院认为，只要开立政治现金专户就是邀约，捐赠人捐款就是承诺。所以当捐赠人把款项汇到这个政治现金专户的时候，赠与契约就成立，这个捐款的所有权就会归属到受捐赠的拟参选人或者是政党。我们用一张图来表示。可以看一下这个图，是这个钱跑到右边的政治现金专户之后，就成立了这个赠与。那当然，昨天有两位辩护人也都提到这个观念，这个基于赠与的原因关系，然后移转了这个动产让与，然后物权转让之后呢，这个拟参选人跟政党就取得了这个政治现金的所有权。这不是只有最高行政法院这样说，监察院也是这样讲。虽然说他没有直接明白讲，但是就监察院所提供的拟参选人政治现金的受赠收据，可以请审判看一下。这个左上角有捐赠者，右下方有一个拟参选人。那这个标题就是受赠收据，所以也就是说，捐赠者将这个政治现金捐给拟参选人，就成立赠与。这个部分其实监察院跟最高行政法院的看法是一致的，所以我们就做个小结。所以这里政治现金就不是他人之物，那只要捐款到政治现金所成立的法律关系就是赠与。那捐款人捐款给你参选的政治现金专户，这个捐款就成立，那你参选人或者是政党就可以使用这个政治现金。那
政治献金呢，就不是刑法上侵占罪所规定的他人之物。这个部分我们要特别补充一下。其实昨天我们其实在这个整个辩论的过程当中，一直都在强调是就是，不是就是不是。所以基于刚刚的说明，政治献金就不是刑法侵占罪的他人之物。那我们再看到另外一个最高行政法院的判决，这个其实跟刚刚都很雷同，一样。这个主要也是有一个自然人，就是这边的上诉人，为了赞助民进党94年底之3合1选举经费，然后他捐了500万的政治献金给民进党。那捐了500万给民进党，照最高行政法院见解，那只要他把500万汇进民进党的政治现金专户，这个政治现金就归民进党所用。所以这500万就不是刑法侵占罪的他人之物。那特别说明的是，既然检察官主张政治现金是国家的，而且以此来起诉被告柯文哲，那刚刚最高行政法院判决有提到汇给民进党的这500万的政治现金，如果照检方的逻辑，不也是国家的吗？那既然是这样，依照检方的逻辑，只要有人动用政治现金，就是这笔国家的钱，就是侵占。那检察官上周也一直强调公平、公平、公平，那不就应该以一样起诉柯文哲的标准去查这笔国家的500万有没有被民进党侵占？标准应该是要一致的。那关于昨天检察官的论告，我们大概做一点澄清。检察官其实误解我们的答辩了，我们其实并不是说政治现金是柯文哲个人的财产，其实柯文哲也不认为政治现金是他个人的财产，我们只是用最高行政法院的见解，想要表达的是说，政治现金不是刑法侵占罪规定的他人之物。而且还有一个根本的问题，就是这是逻辑上的问题了。柯文哲的政治现金专户的钱谁可以动用？我想没有疑义，大家都会认为是柯文哲。那既然如此，他何必需要侵占政治现金专户里面的钱呢？所以你参选人或这个政党在使用政治现金的时候，依法在使用上会有它的限制。就算你参选人或政党使用上违反限制，充其量就是处以行政罚款。这个在我们之前第一次只要有相关证人陈述意见的时候，我们都会提到，这个违反顶多就是政治献金法30条的部分的裁罚的问题，它其实并不成立犯罪。更何况我们要特别强调，柯文哲在使用政治现金，每一分钱都是用在选举政党的运作上，没有一分钱沦为私用。接着关于起诉柯文哲以政治现金支付木可公司员工顾林飞等7人的薪资，这个其实透过刚刚的说明可以知道，这个政治现金其实先撇开使用的部分不谈，在所有归属的部分，其实它并不是刑法上侵占的他人之物，所以在本件起诉书起诉这个部分，认为柯文哲涉嫌侵占，前提就不成立，所以我们认为应该要不起诉才对啊。好，起诉书所载，柯文哲有指示以柯文哲政治现金专户的剩余款汇款124万，作为木可公司顾林飞员工顾林飞等7人的薪资有涉嫌侵占，但事实真的是这样吗？我们先来看，其实柯文哲在有请人去研究这个政治现金剩余款的规定。那粮就局财务长也有做一些回复。我想，一个想要侵占政治现金的人，他怎么会去做这件事情？事前先去研究，然后再来看说，是不是我哪边可以侵占，哪边不能侵占？这个其实跟他在这个金华城案的部分一样，其实他就是一个基本的观念，公务员以不坐牢为原则，就是今天要做好法遵，今天要依法行政，今天凡事都要依照法律的规定来。所以在一开始就请人家去研究这个政治动机剩余款的支用，其实本质上他就根本没有侵占的动机，更不要说是意图。那我们来看这个政治现金剩余款的部分，我们有一个情况就必须要让大家了解一下。这个政治现金的调度，其实就柯文哲来讲，他本身当时是总统候选人，他根本就只是负责跑行程，然后去做各种的竞选宣传相关的活动。那
内勤的部分，政治现金的调度基本上是靳总的财务长李文忠负责。这个从笔录里面都可以看得很清楚。李文忠担任财务长，他是负责靳总的政治现金的收支、调度、统筹运用，他还可以自行决定要自行核决支出。那出纳就是李文娟。那在靳总解散之后呢？在本案的情况是怎么样？本案当时事发的情况是，柯文哲的竞选办公室是在113年2月解散。那当时是因为靳总没有办法再作为员工的投保单位，好了，李文忠是为了要让这些员工的劳保可以继续，所以他才选择以木可公司作为投保单位。但是实际上，这些顾林飞等7人，他们还是竞选总部的员工。那他们当时在做的，就是在善后协助处理那个靳总账务相关的事务。所以柯文哲的政治现金剩余款，实际上仍然是付给靳总的员工。这个部分使用上是完全合法的。这个可以从这个调查局的职务报告也可以看得出来。调查局的职务报告给了一个结论，他说以柯文哲政治现金剩余款给付顾林飞等7人的薪资，并无违法。他的研析意见是这样写的，我们先从右边的事实来认定来看。他认为说，许等就是顾林飞等人仍持续从事柯文哲竞选办公室或柯文哲小物宣传的相关的业务。那适用的法条是这个政治现金法23条第1项第4款的，可以用政治现金剩余款可以用于参加公职人员选举使用的相关规定。所以支付薪资的行为是有法律的依据，当然也符合事实。调查局最后说，自113年3月到5月，柯文哲政治现金剩余款代付薪资是属政治现金剩余款适用之范畴，尚难认为有违法。那也就是在我们如果还有印象，是在交互诘问李文忠的那一天，我们有把这个东西提示给他看。他说当时调查局或检察官都没有跟他讲过这个有提示过相关的调查局这个报告。那后来呢？后来隔天，这个地检署这边发了一份新闻稿，来回应这一份调查局的报告。新闻稿是说，因为柯文哲的政治现金剩余款不是直接付给民众党的党工，而是直接汇给木可公司跟众望基金会，所以是侵占。而且地检署也说，因为113年的总统大选结束之后，已经没有公职选举，所以不符合政治现金法关于参加公职人员选举使用的目的，所以这个剩余款支付顾林飞等人的薪资依然是侵占。那检察官那应该说这个新闻稿呢，采了一个非常狭义的解释，就是要把它扣紧，说这个就是侵占。但是我们看一下监察院的网页，阳光法律主题网，其实它在这个网页上有一个刊载了一个内政部主管机关的函释。这个函释呢，主要是解释说，我大概念一下，可能当时有人函询内政部，他回复的问题是：有关所询拟参选人当次选举未当选，未准备及规划参加日后的公职人员选举，设置的服务处，聘用的人员，及支用公共关系费用等，是否符合本法第23条第1项第4款有关剩余款政治现金得支用于参加公职人员选举使用之规定一节。那内政部是认为说，这些费用呢，除了红白帖，就是我们一般就是制政的这些丧礼金，红白帖，除了这个部分之外呢，不应该列在支用的范围。那其他的部分基本上都从宽认定。所以简单说，除了红白帖之外，其余的费用只要合于捐赠的目的，就合乎规定。所以以本案来说，将剩余款代付顾林飞等人的薪资，使用上是完全合法的。在依照这个监察院跟内政部的函释，顾林飞等人在柯文哲竞选办公室解散之后，仍持续协助靳总处理账务相关事务。那以剩余款给付薪资是合于政治现金法。而且我们要强调的是，这个依照最高行政法院跟监察院见解，政治现金并不是他人之物，所以回到刚刚一开始的前提，剩余款要怎么使用，并不该当刑法的公益侵占罪。
刚刚讲到这边，我们想提出一点问题啊。这个其实我们在之前开庭的过程中，一直都反复，这个问题反复在辩护人的脑海中浮现。除了政治现金归属的这个定性，检方并没有查明之外，那监察院网页、内政部的函释、调查局的调查报告，这些事证，不管在网络或者是卷证里面都有。为什么主管机关对于柯文哲有利的见解，检方不但不采，也没有说明，却仍然执意要起诉呢？这是令辩护人十分不解。那再就柯文哲起诉书所载，柯文哲以政治现金剩余款100万投资邱富生所掌控的这个盈利事业的部分，起诉书是这样讲的：起诉书是说，柯文哲明明知道政治现金剩余款不得从事盈利行为，将政治现金剩余款100万元汇给邱富生指定的国际电影公司，然后是为了经营自媒体盈利以及投资事业涉嫌侵占罪。这是检方起诉书的记载。那我们就要问啊，检方认定这笔100万的投资款，证据到底是在哪里？证据在这里。检方用的柯文哲传的讯息，因为柯文哲传的讯息用创投，他们就认定这就是投资。但实际上是怎么一回事？实际上是柯文哲是为了要整合，帮助民众党提升网络声量，才请邱富生发展数位政党。这个在历次的笔录面都有，我们一一提示给合议庭看。在交互结婚的时候，邱富生也说，我跟柯文哲有分析要如何整合，柯文哲要如何整合自己的粉丝数跟民众党其他的粉丝数，才能有更大的力量。所以当时柯文哲找他，其实为的目的就是整合他跟个人、跟民众党还有其他立委的粉丝数。那再讲到这个100万，邱富生也回答说，柯文哲给我这100万，找我来，我就找人来写企划书啊，而且这个企划书本身是不会赚钱的。那企划书完成之后，柯文哲做了什么事情？柯文哲带了徐府去看。徐府是谁？徐府是民众党文宣部的主任，一个党主席找了文宣部的主任去看企划书，这代表什么？这代表他就是为了这个政党在做事情。所以党主席跟文宣部主管一起去听简报，全程都有党务的主管参与，这根本就是党务啊，这根本不是柯文哲个人的事务。所以这100万用在民众党，就是用在所属政党，这个使用上是合法的，为什么还要起诉呢？我们再看卷内的这个减负的当时国际电影公司跟柯文哲签的合约，这个合约就是是新媒体影音平台行销及策略规划服务。从这个合约书上面来看第一个客户是柯文哲，第二个这个国际电影公司是服务提供方，而且它还有服务的范围及合约的期间。以上的这些内容完全都跟投资一点相关都没有。这个卷都在这个合约书都在卷里面，检察官为什么都视而不见呢？我们做一个简单的分析，我想有过实务经验的人大概都很清楚了。商业投资跟本案的这个或许是劳务服务或委任的混合契约，这个我们不去定性它。但是以商业投资跟本案来说，在区别上面，我们大概有几个可以看的显而易见的是，一般的商业投资会写投资协议书，但是本案呢是写规划服务合约书。那契约的内容呢，商业投资至少会有股权跟分红的记载，但是本案从来就没有看到这些字眼，就只有服务提供费用还有一定期间。那缔约的主体呢，在商业投资部分至少会写投资人或投资了多少金额，但是本案当中是客户还有服务提供者。邱芬再次强调，这100万元不是投资。辩护人当时在交互结婚的时候跟他确认了2遍。所以我们做个小结，这个100万的剩余款用在所属政党，刚刚也跟各位分析过了，这是合法的。所以柯文哲将政治现金剩余款100万汇给国际电影公司，作为邱富生制作企划书的费用，请邱富生为民众党发展网络平台，就是用于所属政党，这个是符合政治献金法的规定。那当时这个邱富生完成企划书之后，柯文哲跟这个民众党的文宣部主管徐府去听取简报，这个也跟政党有关啊，哪里来的投资呢？
好，再来，我们就针对这个起诉书主张公益侵占周王美文等人所捐赠的民众党的政治现金600万的部分。起诉书是这样写的，起诉书是说邱佩玲将谢国良、林命群、周王美文3人所分别捐赠的200万元交给柯文哲。柯文哲对于上面3笔共计600万元没有存入民众党的政治现金专户，也没有向监察院申报，而侵占了属于民众党的政治现金，真的是这样吗？我们先提第一个问题：捐款人捐款就一定是捐给民众党吗？捐款人有没有可能是要捐给柯文哲？检察官在这个部分的论告，或者是之前的这个起诉书里面，其实用的都是证人的证词，但证人的证词本身就有高度的不确定性，或者是先天上记忆就有所偏差，这个部分用这样的证词来当作立论举证的基础是非常危险的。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一般社会大众普遍对于柯文哲跟民众党的印象是怎么样？这是信传媒在2019年，就是民国108年8月7号的报道，它的标题就大大写着“一个人能撑一个党”。其实从当时的舆论跟媒体可以看得出来，大家就是认为这就是民众党就是柯文哲的一人党。在108年的时候，我们再看下一章，到2024年9月9号，就是去年的9月9号。有一个应该是评论员黄鹏孝，他在这个自由评论网上面有写标题就写一人政党。那他的副标怎么写呢？他的副标写说，从建党一开始，民众党就是一个以柯文哲一人为中心，以柯文哲马首是瞻，甚至演变成柯文哲就是民众党，民众党就是柯文哲的独角兽现象。在这篇评论里面，其实从标题就可以看得出来，当时就算从108年到113年这段时间，其实社会大众对于民众党就是柯文哲一人政党的印象其实是非常鲜明的，而且是普遍认同的。我借用这个邱福生的这个企划书了哈，从邱福生的企划书里面也做了对比，各政党在社群媒体的状况，也可以看得出来，其实像柯文哲的脸书有221万的粉丝，那民众党的脸书粉丝是19万，相差非常10倍之有。那 IG 相关的这 Line 或者是 YouTube 就不细念了。这边都可以看得出来，其实柯文哲个人的媒体声量是远远高于民众党。那不单单只是刚刚这样，连证人也这样说。证人怎么讲？当时在王令麟先生到庭证述的时候，辩护人徐履彬有问他说，这个邱佩玲说的是为民众党募款吗？那王令麟回他说，其实当时外界的想法是柯文哲就是民众党，民众党就是柯文哲。所以总结来说，社会大众当时普遍对于民众党的印象就是他是柯文哲的一人政党，柯文哲就是民众党，民众党就是柯文哲。那我们当然可以理解，捐款很多都是要捐给柯文哲的。所以嘛，再次厘清，捐款人捐款到底是要捐给柯文哲还是捐给民众党呢？我们从邱佩玲转交给谢林曼丽的这200万的捐款，我们来看一下。在看这个捐款之前，我们先看关于主观翻译的部分。我们想要先了解一下说柯文哲到底有没有侵占政治现金的动机跟意图。我们之前问过邱佩玲，柯文哲曾经有把民众党的政治现金专户的账号，还有财务长梁秀举的赖给邱佩玲。那其实柯文哲把账号跟财务长的联络方式给邱佩玲，就是希望邱佩玲在找到捐款人的时候，可以让捐款的人，让邱佩玲提供给捐款人，让他有联系的管道，可以去联系后续的捐款方式。这个当时邱佩玲证述确实也有证述说柯文哲有提供这部分的资讯给他。那实际上邱佩玲也有把财务长梁秀举的联络方式提供给捐款人，这个在交互权结问的时候也跟他确认过，他说有把这个梁秀举的联系方式提供给王令麟。所以简单说，从以上柯文哲曾经把民众党的政治现金专户的账号，还有财务长的 LINE 给邱佩玲，
这样做的用意就是要让捐款人有管道可以去联系，也是希望说这个邱佩玲能够转达捐款人去联系财务长梁秀菊，或者是说就直接把这个政治现金汇到这个政治现金专户。所以从这些柯文哲这些种种作为可以看得出来，他从来没有想过要把钱放进自己口袋，没有想过要把钱私吞的不法所有的意图，否则何必多此一举？何必去给邱佩玲这些联络方式呢？那既然邱佩玲知道有人要捐给民众党就会给捐款人账号或者财务长的联络方式。刚刚王定宁的例子就是这样，但是在本案里面有吗？我们来看一下谢国良转交谢林曼丽捐款的这个部分。当时谢国良呢在侦查中的证词是，他说是妈妈的企业要捐款，妈妈的企业要捐款，妈妈叫他去拿现金。好，那问题就来了，如果像谢国良说的是妈妈的企业要捐款，那妈妈的企业要捐款200万给民众党，依照法律的规定，他应该要怎么捐呢？我们来看一下法律的规定。如果企业要捐款200万，第一个，依照政治献金法14条第2项前段，超过10万块的现金捐赠要用支票或者是汇款。那照商业会计法14条跟19条第1项的规定，当你公企业要捐款，有这个会计事项要发生的时候，他要拿到会计凭证，据以核销。这个会计凭证就是这边的收据。再来看到政治献金法第19条第2项本文。如果说今天对于政党或者是你参选人的捐赠，是可以拿这张收据去提列当年度的费用跟损失来抵税。我们做了一张简图，可以稍微看一下。其实左边就是今天依照政治献金法14条第2项规定要用支票跟汇款，然后汇款之后呢，那就可以拿来提列费用，当做当年度的费用跟损失来抵税。所以捐款之后拿到收据是重要的。所以如果说真的像谢国良讲的，他讲的是真的话，那妈妈的企业要捐款200万给民众党，照法律的规定，就是第一个要用汇款的方式，第二个是要提供公司的统编跟名称给邱佩玲，再来他也必须要去索取政治现金的收据，才能够提列公司当年度的费用来节税。这就是正规的捐赠方式，这是法律的规定。但是在本案中呢，事实上谢国良的妈妈的企业捐款是怎么捐呢？他是用现金拿给邱佩玲，他也没有提供公司的名称跟统编，也没有要收据，也没有无从去提列当年度公司的费用。所以总结来说，谢国良的侦查中证词我们相当可疑，我们觉得起人疑窦了。如果说妈妈的企业真的是要捐款200万给民众党，第一个，谢国良有跟邱佩玲要过民众党政治现金专户的账号吗？第二个问题，谢国良有给过邱佩玲妈妈企业的公司名称跟统编吗？第三个问题，谢国良有跟邱佩玲要过政治现金的收据吗？我们来看一下，谢国良有跟邱佩玲要过民众党政治现金专户的账号吗？我们在交互结婚的时候问过邱佩玲，邱佩玲回答没有，他没有跟他要过政治现金的账号。那谢国良有把妈妈的企业的公司名称跟统编给邱佩玲吗？邱佩玲在审判中也说没有。那谢国良有跟邱佩玲要过民众党开立的政治现金收据吗？邱佩玲回答没有，但是谢国良要的是柯文哲签收的收据。在当时交互结问的时候，审判长有亲自问邱佩玲说，后续有没有开的，谁开的，开的内容为何，你是否知道还记得？当时邱佩玲说，当时是希望开一个表示柯先生有收到这笔款项的收据，那要请他开个收据证明柯文哲有拿到，他要的是柯文哲个人签收的收据。所以这个妈妈的企业这200万的捐款，第一个从头到尾没有给过邱佩玲关于这个捐款公司的名称跟统编，谢国良也没有跟邱佩玲要过民众党政治现金专户的账号还有收据，而且从这个审判长亲自问邱佩玲的审判中证述，
他也说谢国良只有向他要过柯文哲本人签收的收据。所以整个看完之后，我们来回来看谢国良的侦查中证实疑点重重。好，第一个疑点是，如果说是公司捐款，为什么这笔200万不是从公司出账？第二个，为什么谢国良没有提供公司的名称跟统编给民众党或邱佩玲？第三个，为什么谢国良没有向民众党索取政治现金的收据？所以他口中的妈妈契约要捐200万的对象，真的是民众党吗？真的是检方论告时起诉书上所载的民众党吗？还是另有其人呢？实际上捐款人是谢林曼丽吗？我们来看这笔200万是怎么来的，怎么捐的？这笔200万捐款的缘由，当时辩护人有问邱佩玲，邱佩玲亲口承认说，这个谢林曼丽是他的好朋友，而且谢国良有跟他提过说，谢林曼丽就是柯粉，而且谢林曼丽是在新竹听完柯文哲的演讲之后才决定要捐款的。所以邱佩玲当时在审判中也说他说谢国良说妈妈是柯粉，希望捐给柯先生。所以从笔录上面来看，谢国良的妈妈是柯粉，在新竹听完柯文哲演讲之后，来认同他的理念才决定要捐款。所以可以看得出来，这200万的捐赠的起因是要支持柯文哲。但是事实上，这200万元是要捐给谁呢？我们再来看谢国良的证词有没有透露一些口风。谢国良说，这200万元是要给柯文哲安排使用的，有转交给柯文哲主席，让柯文哲主席安排使用。邱佩玲也说，当时是要开柯先生有收到的收据。审判长当时也问邱佩玲是否记得当时你将钱交给柯文哲时有无提到相关内容。邱佩玲说，我只记得交给他说谢国良的妈妈要捐给柯先生，是要捐给柯先生的。所以从谢国良的证词跟邱佩玲的证述可以看得出来，谢国良说捐款是要给柯文哲个人去安排使用，邱佩玲也说要收据是要柯文哲开他个人有收到捐款的收据。在这一点上，两个人说法不谋而合，这笔款项就是要给柯文哲去安排使用，那收据是要柯文哲个人有收到的证明，并不是政党的政治现金专户的收据，不然他就直接去汇款就好。刚好跟审判长说明过，其实他大可直接去用汇款的方式汇到民众党政治现金专户，何必都这么大的一圈呢？所以如此，柯文哲何来侵占？简单做个小结，谢国良在侦查程序当中有说，这笔款项是妈妈企业要捐给民众党的，这个证词跟实际上的事实并不相符。再来，谢国良说转交给邱佩玲的200万是妈妈的企业要捐，但从这以上来看，实际上捐款人是谢林曼丽。好，第三，这200万元透过刚刚谢国良跟邱佩玲的证词可以互相勾稽，是要给柯文哲安排使用，所以才要柯文哲去开个人的收据。讲完了谢国良的部分，谢林曼丽的部分，我们来看林命群的部分。林命群的这200万的捐款是要捐给谁？从林命群在侦查当中的笔录，可以请审判长看一下，我们有框起来的部分，我大概念一下。他说，详细邱佩玲把钱交给柯文哲或民众党，还是拿去哪里花用，我就不清楚了。好，这边有个重点，邱佩玲林命群把钱拿给邱佩玲的时候，到底要给柯文哲，还是民众党，还是邱佩玲自己要拿去花？他的捐款对象其实是并没有特定的，但他最后说我是捐给你邱佩玲，所以林命群的意思就是这200万就是给你邱佩玲，让你去做主。林命群的笔录也是一样提到，我也不确定这笔钱有没有转给柯文哲或民众党或其他基金会，这里还有提到其他基金会。那这笔钱的原意，我就是要给邱佩玲，纯粹就是捧他的场。所以，而且他也特别强调，他跟民众党或柯文哲没有什么渊源，所以他并没有要特定要捐给哪一个人，或者是政党或政治人物的意思。而且林命群在检察官讯问的时候也特别强调，他并不想要他捐这200万的这200万元是基于跟邱佩玲之间的关系，并不想要跟任何政治人物
政治有所牵扯。而且还有一个重点，其实林命权的部分跟谢国良一样，都没有向邱佩玲要过账号或收据。我们刚刚不断的强调是说，如果说一个人真的是要捐款给民众党，金额这么大，最安全的方式就是汇款。好，所以总结来说，林命群是基于跟邱佩玲的交情，帮忙邱佩玲，而且明确表示他跟柯文哲跟民众党没有渊源，并不想跟政治扯上关系。而且刚刚特别强调的是，林命群他并不确定这笔钱邱佩玲是要交给谁，他也不知道他没有捐款的对象，其实也没有特定在柯文哲、民众党或者基金会。而且他特别强调，就是他是捐给邱佩玲，那就是钱就给你去做主了。好，那林命群也没有向邱佩玲要过这个民众党的政治现金专户的账号或收据，而且如果真的要捐款，刚刚有讲过了，就依法直接汇款就好了。还有一点要特别强调，柯文哲是有给过邱佩玲政治现金的账号的。如果说今天真的林命群是要捐民众党，邱佩玲直接把账号给他就好，把财务长的赖给他就好了，不需要如此大费周章。再来看周汪美文200万的部分，检察官用周汪美文的证词，他的论点是说，柯文哲因为之前有说过邱佩玲不会害他，所以对于邱佩玲的证词都没有意见，进而主张柯文哲有侵占周汪美文、林命群跟谢国良政治现金的这个基础。但是我们要讲的是，邱佩玲不会害柯文哲，但是邱佩玲的证词有没有可能有偏差，有没有可能记错？这个我们有审判有实务经验的人大概都很清楚，尤其在最高法院这个101年的这个刑事判决，其实有提到证人的陈述不免因为人的观察、知觉、记忆、叙述、表达等能力的而有所偏差，所以证人的证词在先天上就有先天的不可靠性。就像这边就周汪美文这笔捐款，邱佩玲一开始是说这笔钱是周俊吉捐款的，是周俊吉捐的。但是我们看到周俊吉的证词，周俊吉说他没有捐啊，我没有捐款，我完全不知情。好，我们再看，结果邱佩玲在审判中又改口了。好，他说这个是周汪美文捐的，所以一下说周俊吉捐，一下说周汪美文捐。好，那证词说辞反反复复，他的真相到底是怎么样？而且邱佩玲还说，周俊吉有索取收据，有向他要求要收据，但是周俊吉刚就讲了，他根本就没有捐款，他怎么会要求提供收据呢？而且周汪美文也不曾索取过收据，这邱佩玲的证述确实是如此。所以邱佩玲的证词，我们不是说他的陈述可能真的是因为时间久远，对于这个当时的记忆其实不是那么清楚，所以才会有这样前后反复的情况。所以单以证人的证词来作为认定事实的基础是非常危险的。那我们看到，所以林命群跟周汪美文这2笔捐款，他拿给拿给邱佩玲，其实他们都说都是基于跟邱佩玲深厚的交情，交给他由他做主，他们并不是真的要汇给民众党，不然就直接汇就好了。那这刚都一再强调。还有很重要的重点就是，邱佩玲他并没有办法确认关于周汪美文或者林命群这2笔款项，柯文哲本人到底有没有收到。这个从他在侦讯中的笔录有非常清楚的交代。他说林命群捐款的200万跟周俊吉捐款的200万是我亲自拿给柯文哲，或者柯文哲派人来我的住处拿，我忘记了。所以为什么特别这个部分特别重要呢？因为这牵涉到构成要件。既然没有办法知道到底有没有交给柯文哲，没有办法确定，检方也没有举证，那如何认定柯文哲有持有这2笔捐款呢？我们再次强调，侵占罪的构成要件是要亦持有为所有，要把自己持有他人的物品据为己有。但在本案当中，检方并没有去举证，而且邱佩玲也没有办法证实柯文哲曾经有持有这2笔款项，因此如何认定柯文哲有侵占的犯行？我们做个简单的整理，就是一个图示。所以
周汪美文跟林明群这两笔捐款，其实邱佩玲没有办法确认是否亲自交给柯文哲。既然没有办法确认柯文哲本人到底有没有收到，那如何认定柯文哲有持有，进而为以持有为所有的侵占犯行呢？好，所以小结这边来说，谢国良第一点，谢国良转交给邱佩玲的这200万，我们透过刚的说明，这是谢林曼丽要给柯文哲去安排使用的。好，第二个，周汪美文跟林明群各捐了200万元，单纯只是基于跟邱佩玲深厚的交情，他把钱交给邱佩玲做主，并不是要捐给民众党，不然直接依法汇款就可以了。最后我们要强调，柯文哲并没有以持有为所有的侵占行为。再来，我们针对这个起诉书提到关于柯文哲借收取肖像权授权金的名义侵占柯文哲政治现金1500万这件事情，起诉书是这样写的：起诉书说，被告柯文哲以授予木可公司肖像权并收取授权金的方式，迂回规避政治现金法管制之手段，侵占柯文哲政治现金专户1500万元。他的意思就是说，柯文哲把肖像权授权给木可公司，就是为了要让木可公司可以把柯文哲的肖像权转授权给靳总，然后再用收授权金的名义来达到侵占政治现金的目的。但是我们不禁要问，柯文哲授权给木可公司就是为了要侵占政治现金吗？我们看一下木可公司设立的缘由。其实在整个事发的过程，木可公司设立的缘由最清楚的人就是李文忠。李文忠当时怎么讲的？他在侦查中讲说，是富存公司跟瑞国公司去建议他的。这2间公司向他建议可以成立公司，因为这2间公司想要卖小物，想要使用柯文哲的肖像权。所以李文忠因此设立的木可公司，那目的一开始就是要授权，把肖像权给富存跟瑞国公司，因为他们这2间公司想要卖小物。那李文忠也特别强调，设立木可公司是要把这个肖像权授权给这两间公司，本身跟授权选举跟本身授权跟选举这件事情是没有关系的。你看他在笔录上最后还有强调说，我要强调时序性，大家不要搞混了，好像我们一开始就想要做什么事情，没那么伟大。他的意思就是说，不要认为说我们一开始成立木可公司就是为了要赚靳总的钱，他的意思应该是这样。而且实际上我们从卷证里面捞出来，确实当时富存跟瑞国公司也跟木可签了约，也确实拿到肖像权，所以可见李文忠讲的确实是真的啊，当时设立的缘由就是这样子。那我们再来看木可公司本身的结构，最简单的公司的财务，公司的出资结构呢，总共有250万，50万是林耀宗出的，200万增资是李文忠出的，所以股东就只有李文忠跟林耀宗。那人事方面呢，木可公司的负责人有哪些人？李文忠的证词，当他被问到这个侦讯中被问到说，木可公司的实际负责人支配者是柯文哲吗？他说我的认知不是，是李文忠。他在调查局也说，我不认为柯文哲是实际负责人，李文忠才是。那既然他都说他是他哥哥李文忠了，我们来看一下李文忠怎么讲。李文忠在检察官问到他木可公司的财务、业务、人事等营运费用谁有最终决定权的时候，他就说是他，实质负责人也是他，反正都是他做的。而且辩护人在问到柯文哲对于木可公司的经营有没有任何的指示，有没有介入，他有回答没有。所以木可公司的设立、人事、财务都是李文忠决定的，柯文哲没有指示，也没有介入。那我们接下来就来看攸关本件授权的2份重要的合约书，一份是肖像权暨著作财产权授权同意书，还有一份是竞选总部授权委托作业管理合约书。我们一张简单的图来看，木可公司是在111年10月14号设立，
那李文忠有讲，他就把这个授权书给柯文哲签，所以接着在11月1号就签了约。那由柯文哲专属授权木可公司，把肖像权授权给他之后，他就是给瑞果或者是其他的公司来使用。同时在112年5月20号授权给靳总来使用。那当时授权的那个时间点是在112年的5月20号。那用印的人就是李氏兄妹两人，这个待会笔录我们会提示给大家。所以这个就是整个检方所主张的这两份合约书授权的经过。在之前的交互结婚当中，李文忠自己承认，这个111年11月1号的肖像权及著作财产权授权同意书，这一份就是他拟的。那当时柯文哲做了什么事？李文忠说，我拿给他就签了，而且他就签了，也没有讲什么，他就直接就签字了。所以柯文哲基本上是直接就签名，他也没有细看那里面的内容。说真的，他要看他也看不懂。那5月20号的这一份由木可公司授权竞办的这一份管理合约书呢，李文忠也自己承认，他当时是担任靳总的财务长，他说合约是他定的，是他定的。那章是谁盖的呢？他说靳总的大小章，这上面关于作业管理合约书上面的靳总大小章，李文忠说就是他跟李文娟盖的，而且他并没有告诉柯文哲，柯文哲并不知道有这份管理合约书。而且因为李文忠身兼靳总的财务长，他是有权可以直接决定靳总的财务支出，所以他就如他侦查中的证述所讲的，他说靳总的支出基本上只要到他就可以核决的，完全不用到柯文哲，就连黄珊珊的支出费用也是他签字。所以木可公司会给这后来有一笔会给450万给柯文哲的这个金额呢，当时检察官有问，李文忠说他有汇，他又给了450万，但这450万怎么算出来？这也是他自己算的，因为他还有特别强调，这个450万跟授权费没有关系，跟1500万没有关系，完全无关。而且李文忠也提到说，木可公司给柯文哲的450万是用木可公司贩卖产品的获利作为计算基础，跟竞选总部没有关系。而且最重要的是，李文忠从头到尾没有告知柯文哲有汇款450万这件事情。有多少钱？有没有报告他？没有。柯文哲知不知道你有汇款？我没告诉他。柯文哲就针对这部分，从头到尾授权金的部分，李文忠都没有知会过他，所以柯文哲并不知情。这边简单做个小结，李文忠他设立木可公司的起因，就是为了要处理柯文哲的肖像权，而且确实也有授权给瑞果跟富存公司，这跟靳总没有关系。那肖像权授权书跟这个授权委托合约书的部分，也都是李文忠去拟定的，大小章也都是他跟李文娟盖的。那金额450万，李文忠自己计算，过程也没有告诉柯文哲，柯文哲对这个部分其实并不知情。所以检方要起诉柯文哲关于侵占这1500万的授权金，其实没有任何的立论基础，因为在本案当中最熟悉这整个作业流程都是李文忠。那今天既然检方不采信李文忠的说法，但是也没有提出相对应的证据来证明这个部分，我们认为十分的草率。接下来审判可不可以这边先休息一下，休庭一下？好，审判律师，现在时间是下午4点01分，我们公开播送还有转译都暂停，休庭10分钟，后续再由辩护人续请为答辩。我们休庭10分。好，现在时间是4点21分，以下请陆律师续请为被告为答辩。好，谢谢10分钟。
针对柯文哲起诉书所载，柯文哲借木可公司贩售小物侵占政治现金4133万这个部分呢，起诉书是这样写的啦。那这个第三波的募款小物性质上属于政治现金，那柯文哲是以木可公司进行募款，那将这个募款小物所得呢，这个政治现金侵占入籍都没有存入的政治现金专户。但这边有几个问题需要先厘清哦。木可公司卖小物这件事情跟竞选总部有什么关联？待会我们会做说明哦。它这个选举选战的策略，其实在会因应当时的局势去做一些调整。那再者，就刚一直提到的问题是，为什么木可公司卖小物就等于柯文哲侵占？这个问题一直很难解哦。为什么木可公司的钱是木可公司的？那跟柯文哲有什么关系呢？为什么木可公司卖小物就等同于柯文哲侵占？那我们看一下募款小物这个部分呢，其实之前针对这个部分，我们请黄珊珊就也是竞总的总干事到庭作证，他有提到说，这个募款换小物基本上就是以捐款来鼓励大家就是支持者来寻求一个认同。那这个募款换小物一开始的设计跟规划它就是两波因为竞总最重要的是选举工作，并不是卖东西不是换东西，所以一开始是鼓励大家捐款，然后引起大家的一个认同。等到选举比较热络之后呢，再就可以专注在选务的工作上所以黄珊珊当然那时候讲说是520开始大概就是两波商品第一波先前在制作第二波是希望做纪念品，所以他们规划的第一波跟第二波都不太一样，所以只是希望能够延续捐款，因为选举就是要钱他要增加这些捐款的数量。那为什么在这个过程当中要把小物去做商品化呢？可以看一下黄珊珊怎么说的。其实因为募款小物它有一定的时间然后换差不多了之后呢，这个会有很多的民众跟支持者希望说能够再拿到更多的认同小物但是就像他讲的，因为选举本身的这个竞总的量能人力物力没有办法再做这些事情所以因为竞总必须要以选务为主，所以这个部分呢就想说要把这个小物的部分做一些调整所以小物商品化的缘由就是在竞选期间小物的制作数量有限，但支持者的需求很庞大那也涌入了大量的兑换需求造成这个竞总的仓储跟物流都没有办法负担，所以很多支持者反映就希望能够兑换多项小物，所以竞总为了解决这些问题他们就有一个核心小组会议内部的决议来决定用商品化的方式让这些支持者们都可以拿到自己想要的小物，所以就开了这个核心小组会议。可以看到在112年的7月6号的核心小组会议里面，其实就有很清楚的去提到要将募款小物全面商品化，而且也请责成李文忠进行这个专案会议的讨论然后再请他去找一些相关的团队来做研议。7月6号开完之后，到9月11号李文忠一样有与会，那这个会议的结论就是要因应选战需求所设计的商品，从设计、贩售、金流权责单位都统一由李文忠负责，所以到此这个募款换小物就转成了由李文忠责成李文忠去做负责，由木可公司来贩售小物所以依照核心小组的会议记录当时竞总就是决议将募款小物商品化，那这个结论怎么落实就交由李文忠来处理。那基于这个核心小组会议，李文忠做了哪些事情呢？我们来看一下。辩护人当时有问他了这个有提示木可跟凡地公司的这个商品合约书里面有提到一些制作商品的相关的细节，有跟李文忠确认这一份合约是不是他基于这个核心小组的会议才去找的厂商他说是的所以等于是说基于李文忠在那次核心小组会议之后就衔命来做这些事情，去找厂商来做。那同时呢，我们也问他关于这些短袖的 T 恤长袖 T 恤 KP 联名精品男女表吊饰这些钥匙圈贴纸这些相关的小物是不是也是他基于这个核心小组会议的结论才去找厂商做的？他说对，都是一样的
而且重点是什么？重点是他说这个木可卖小物的小物产品是跟前面的第一波跟第二波是不一样的，是新的商品，所以是有别于募款换小物的部分，这是两个不同的概念。那我们也跟李文忠确认，这个厂商的部分也是不是厂商商品来源样式还有售价是不是都是他基于这个会议结论所做的努力？他说是吧？应该算是吧。所以我们来看基于李文忠的证词，我们来搭配证物来看。我们从靳总的第二波的制作厂商跟木可公司找的厂商，我们看到右边的木可公司找了凡地公司、立鼎公司还有美琪公司，这个明显都跟靳总的一二波的公司不同。好，可见李文忠是另外找厂商来做的，包含这些小物的部分，这些在右边关于贴纸啊这些图章的部分，其实都跟一二波的部分不一样。而且最重要的是价差不同。这个当时在交屋结婚社有问过李文忠，这个募款换小物的倍数大概在4到9倍，那木可的部分大概就2到3倍。从这张表可以看得出来，募款换小物的价差是4到9倍，那木可卖小物是2到3倍，倍数来讲明显不同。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差别？因为这是本质上的不同。募款是为了要寻求支持者的捐款认同，他取得这个小物只是为了要纪念性使用。就比如说我们今天如果要捐给一个捐款，捐1万块可能会得到候选人一张感谢状，10万块可能也会有一张，不管捐到多少钱都是一张感谢状。但相较于木可公司贩售，它是卖商品，所以它的价格就会明显贴近于成本，所以利润的空间也跟一般的商业行为没有太多的差别。所以从这个倍数来讲，价差的倍数来说，一二波明显高于第三波，所以证明这两件事情本质上募款跟贩售本质上是不同的，而且募款会开收据，卖小物会开发票，所以做个小结，募款公司就是募款的小物，就是在让捐款人捐款支持，取得小物只是为了纪念，它本质上是跟商业贩售是不同的。那李文忠也说，他今天卖小物找的厂商，商品的品项、样式、成本、价格都跟一二波明显不同，而且木可卖小物是以成本的2到3倍作为商品的售价，这个相较于商品的市场价格，其实并没有过高的情况，其实并不是不相当的对价。那这些收入也是直接汇到木可公司，所以这个小物的收入钱的所有权自始就是木可公司的，柯文哲没有介入，也没有持有，更不要说有意持有为所有的侵占。再来就采风情资的部分，起诉书认为直接看到起诉书的事实，起诉书认为被告柯文哲跟李文忠、李文娟，他明明知道政治现金都应该存进政治现金专户，那在知道采风公司负责人孙丁军有意要无偿提供民众党宣传物资的经济力的情况之下呢，基于公益侵占的犯意联络，使孙丁军将原本要捐给民众党的政治现金和300万汇到木可公司去，那这样就认为柯文哲涉嫌侵占。但是这边有一个很重要的前提是，到底我们看过的所有卷证资料的内容之后，我们发现一件事情，柯文哲这件事情到底知不知道采风公司要汇款给木可公司这件事情？先不管说他有没有指示或参与，他到底知不知悉这件事情？我们从检察官的举证里面是看不到的。所以柯文哲到底知不知道采风公司有汇款300万给木可公司呢？那我们问了当时有接洽的这个黄珊珊，当时问黄珊珊说，孙丁军有向你表达要用赞助或其他方式支持柯文哲这件事情，你有跟其他人说过吗？他说没有，除了秘书。那除了秘书之外，他有没有黄珊珊有没有把孙丁军想要帮忙的事告诉柯文哲呢？那黄珊珊是说这件事情不可能告诉柯文哲，这种事情这种情况在选举期间很常有，所以简单说，依照黄珊珊的证词是根本不可能，柯文哲根本不可能知道采风公司有捐款。所以以这张图来看，不管从支持者孙丁军、采风情资、
黄珊珊、李文娟到木可公司，从上到下没有人告诉过柯文哲这件事情。那采丰公司支持民众党的方式是直接捐款，还是提供其他的赞助呢？我们从孙丁军的笔录可以看得出来，采丰公司其实他一开始就没有要直接捐款给民众党，他要做的事情就是赞助宣传广告行销，他是要帮忙宣传广告行销。黄珊珊也有讲，因为在选举期间会有很多的这个候选人，会有支持者会支持候选人，那这些人有时候不太会跟靳总联络，有时候他自己做，那有时候可能打个招呼之类的，所以支持者除了捐钱之外，也会帮忙做看板啊，或者是帮忙资助一些便当，这个其实是符合政治献金法上面其他经济利益的这个规定、这个定义的。所以简单说，检方主张采丰公司要捐款政治献金给民众党，但实际上根本就没有要捐款这件事情，他要做的就只是赞助民众党的宣传广告行销费用，这个是符合政治献金法其他经济利益的规定。好，那因为这样，当然就不会有起诉书说应该要汇入民众党政治现金账户的金流存在。好，但是我们要特别强调的是，检方主张被告柯文哲侵占这笔300万，但是从所有的事证，检方提出的证据，所有卷证的内容都看不到检方有证明柯文哲有涉入，甚至是知情这件事情，他也没有持有，那也没有意持有为所有，如何侵占？检方根本就没有证明。所以辩护人看到这边，其实在详读相关的卷证的时候，其实很感慨。我觉得我们以前常听到一句台语的俗语，叫做"看到乌影的亏欠"，它的意思就是不分青红皂白，宁可错杀，也不可错放。在本案当中，其实在尤其采丰情资这个部分，我们看不到检方有任何的证据可以证明柯文哲有涉入，那依然起诉他。所以是不是检方真的已经侦查检察官已经做到，只要看到柯文哲就开枪这种地步呢？再来，我们看到这个 KB 秀，起诉书主张柯文哲为了募集竞选的选举资金，然后基于公益侵占的翻译，举办了 KB 秀演唱会，然后以木可公司收取的宁耀公司汇付的这个门票收益77万166元，没有存入柯文哲的政治现金账户来侵占政治现金。这边要先厘清一点的是 ，KB 秀的门票收入是政治现金吗？这个部分我们要讨论一下。依照政治献金法第2条第1项的规定，对于从事竞选活动或其他政治相关活动的个人或团体无偿提供的动产或不动产，还有不相当对价的给付，这些都是政治现金。那 KB 秀是募款活动吗？是募款活动吗？检方说是。检方在起诉书里面写说，因为柯文哲曾经说那是募款，加上柯文哲 IG 有宣传，就认定 KB 秀演唱会是募款活动，门票收入都是政治现金。但是柯文哲说是募款，就是募款吗？真的是这样吗？他说了算吗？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其实柯文哲在其他的场合里面，针对有些记者的联访，在市府时期就记者受记者联访的时候，常常会用喂鲨鱼来形容这个记者联访，就是要把一些讯息给这些记者们。但是这是柯文哲独特的表达方式，他在有时候很多时候他讲的意思其实根本就不是那个样子，不然难道真的在市政府要喂鲨鱼吗？我想这个不是他只是用比较幽默诙谐的方式来形容这件事情。但是我们不管怎么样，检方既然要认定这是政治现金，就必须要举证，我们必须要严谨的证明，而不是只是看形式上被告说了什么。今天并不是民事诉讼自认就可以不用再主张任何其他的证据。我们来看一下 KB 秀的缘由其实在这个 KB 秀的发起是纯粹是柯文哲自己个人的发想，
他其实想要圆一场梦，因为他在选举前一年，他在12月中他就想要办演唱会了，所以那个时候他就去找了戴立领，他说在111年12月中，柯文哲市长突然跟我约说要找他聊一下，那其实他就想要办演唱会，想要圆一场梦，所以他的起心动念其实并不是要跟政治有关，他其实只是想要办演唱会。那因为他当时是市长，可能比较不方便，结果到隔一年112年的3月跟4月才开始去规划。戴立领也说，作证的时候说，这个是他在台北市市长的时候提出来的想法。那后来呢，他3月4月的时候来找他说，他已经卸任市长了，他可以去完成演唱会的梦想，就可以来做了。所以这件事情其实起心动念都跟政治没有任何的关系。那竞选总部后来竞选之后呢，这个总部的总干事黄珊珊也说，这个 KP 就是一场商业的演唱会。他们当初还有讨论过，有舞群啊，有音乐老师这些相关的，这就是商业演唱会，而且不方便进总来做。那就尼奥公司负责人戴立领也说，这个就是商业演唱会，跟选举没有关系。当时他还做了一件事情，他还发函到跟这个场地接洽人，他有特别去强调，因为他在作证的时候表达说，因为很多的场地因为听到柯文哲不想要惹麻烦，所以后来就都婉拒。那在这个借这个场地的时候，戴立领有特别去跟对方提到说，活动只会是柯文哲唱歌，不会有任何政治议题，请放心。有特别去强调这件事情。而且这个演唱会本身，柯文哲本身也是非常投入，非常努力在练习，希望能够有好的呈现。可以看到戴立领的证词，他在现场有看到说，这个柯文哲练得超久的，他真的每一天都很认真在练，他姿势虽然没有这么好，但是真的很努力在练习。那过程当中看到他非常的努力，所以这场 KP 秀呢，除了柯文哲本身的认真投入之外，规格也跟一般的演唱会没有差别。我们可以看到在卷内里面当时的报价单的相关的报价单跟企划书都有提到，这场演唱会有专业的音乐制作，也有舞蹈老师跟舞群，柯文哲甚至也要练团，也要彩排，而且演唱会也要缴税，要缴娱乐税，要缴营业税，它就不是个募款。如果是募款就不用缴娱乐税。而且再从售票的机制来看，购票者事后也可以退票啊。所以还有兑换票的机制，实际上也有19位买票的人退了票。所以简单来说，从这整个来看，这些都在显示，这就是一场商业的演唱会。所以一般演唱会该有的 KP 秀都有。所以 KP 秀当时筹办是柯文哲在当市长期间，快要卸任前的起心动念，他只是想要圆梦而已。而且规格都跟演唱会没有一样，没有不同。那并不是为了要募款。我们再看这个 KP 秀的定价，门票定价，因为这个检察官一直都对这个部分很有意见，他认为柯文哲一张门票8800不值那个钱。那我们来看一下门票怎么算的。门票的定价是用座位数来算，这个是尼奥公司的负责人戴立领，他们的主办单位非常清楚，8800是所有的成本要除以位置才知道多少钱才可以平成本，毕竟他们是要做商业演出的。那他也特别强调说，这个柯文哲市长在 KP 秀是义务演出，所以柯文哲根本就没有拿钱他没有任何的报酬，何来侵占呢？只是因为钱会进木可公司吗？这令人匪夷所思。门票定8800是因为座位数只有300多个位置，所以戴立领也有讲，这些所找到的场地300多个位置，还必须要去算所有的企划、来宾、道具、舞台、灯光、音响、练习、排练、彩排，包含场租所有成本，再回推回去算，并不是像检方说的不值那个钱。这个门票还有除了8800之外呢，其实还有4200的身障的票券，还有线上票500，而且500的还卖了4000多张。所以简单说，如果说门票只卖8800，我们从这个收入跟支出的这个部分
来看，收入是296万，支出是314万，所以单只卖8800的门票是会亏钱的。如果只卖实体票券，还会亏本。这个也跟代理领确认过。所以为什么会讨论这个问题？如果说今天 KP 秀是募款活动，它不是商业活动，那根本就不会有亏本的问题。何来亏本的问题呢？那再来我们要讨论就是 KP 秀主要的核心，就是门票收入到底是不是不相当对价的给付。如果是不相当对价的给付，那它就是政治现金。那我们来看，再把刚刚这个政治现金法第2条第1项再提示一下。一样，对，政治现金是对于从事竞选活动或其他政治活动的个人或团体无偿还有不相当对价的给付。所以 KP 秀的门票收入是不是不相当对价的给付呢？我们看一下这条的立法理由。其实昨天检察官有念到了，我再稍微念一下。立法理由是说，政治现金范围甚广，举凡政治活动的目的，直接或间接对于政党、政治团体或及拟参选人为金钱、物品或其他经济力的无偿提供或给付均属之。其实立法理由特别去提到无偿这2个字。那既然我们在体系解释上，我们一般在法学解释上的说法是说，今天既然无偿跟不相当对价能够并列，解释上应该就是说，它是这个不相当对价是要接近于无偿的，等于是说我付出的跟获得的是明显不成比例，才叫做不相当对价。那我们就举几个例子来看什么叫不相当对价。募款餐券一张5万块，就是一个位置5万块。大家去想，一般我们去参加不管是婚丧喜庆，或者是像这种餐会也好，一个人大概要付多少钱？可能1000、1500、2000不等。不管怎么样，我们算1000好了。但是再怎么样都不可能去付到一个位置一张餐券5万块。那这个部分在这个前总统蔡英文的募款餐会上，就是一张5万块，但是这个是被认定是政治现金，这个没有问题。大家都认为这是政治现金。那我们看到自由时报有写，那当然有报道了，因为比较耸动嘛，因为吃一顿饭一张餐券要5万块，真的很贵啊。那自由时报有写说，我在画红线的一部分有提到，这一顿5万块的饭菜单是什么？但是主办单位保密到家有和这个餐厅先保密合约，就是不让菜单外露，所以我们不知道这5万块到底吃了什么，但是可以明显知道这个是不相当对价的政治现金。那这个是有签保密合约的，那没有签保密合约的我们看一下。没有签保密合约的就看到标题是最贵的梅干扣肉便当。梅干扣肉便当一张餐券要1万块，它一张餐券要1万块，所以我们一般的经验上来看，如果说今天一个便当来说，我们可能大概100块或150差不多。如果我们用100块来算的话，100块的便当要卖1万块，那显然这个就显不相当，这个在经验上是没有问题的，所以我们可以得出这个每张1万块，赖清德总统的募款餐券的这个1万块，这是政治现金，没有问题。所以这个新闻也有提到说，每张餐券高达1万元，席开160桌，大约就募款了1600万，扣掉成本仍然结余上千万，也让不少人相当错愕。所以从新闻上面来看，要相当错愕才叫政治现金啊！你不够错愕怎么会是政治现金？因为要明显的不相当才是政治现金。我们稍微做了整理，所以以这2个例子来说，小英总统的这个竞选餐会的募款餐券，一个位置，我们算1000块好了，它一张餐券是5万块。好，那赖清德的便当会，它是一个梅干扣肉的便当，成本大概是100块，但是他卖了1万块的餐券。我们认为这就是不相当的对价。
那 KP 秀回到 KP 秀来看 ，KP 秀的收入呢，是531万，那支出的部分是454万，所以我们算了一下 ，KP 秀的成本其实占了收入的 85.5%，等于说他今天卖一张这个8800的门票，还有7524元是成本，所以成本跟售价比是1比 1.17，那为什么要算这个数字呢？我应该要做下一张的比较。请审判看一下，我们 KP 秀售价是一张8800，成本7000多，成本售价比是1比 1.17。那小英参会的募款餐券是1比50，赖清德的便当会是1比100。所以从这个比例上，这个数字上面来看，就可以知道后两者的募款餐券显然跟我们一般常情不符。我讲常情是说，我们跟一般的这个餐券应该要卖多少钱，便当要卖多少钱，但是实际上他收了多少钱，明显的显不相当。但是 KP 秀算出来只有 1.17 啊，所以这一张来看 ，KP 秀的利润只有 14.5%， 成本占了 85.5%， 我们认为这就是一个商业行为，并没有显不相当，反而是刚刚提到这两个政治募款参会的部分呢，它的成本其实低于 5%， 这个才叫政治现金。那我们看一下起诉书怎么写。起诉书在本件当中举证的部分，它其实只有在起诉书里面写到短短的一句：募款演唱会一张门票为8800，相较于柯文哲的演唱内容为不相当之给付。检方只有这么一句话，但是我们不禁要问：相不相当是不是检察官说了算？在解释法律上，我认为检方在这个例子里面是以主观的个人感受作为比较的基础，他只是认为柯文哲的表演不值8800，进而认定这是不相当对价的给付是属于政治现金。但是我们要特别强调，刚刚也跟审判报告，我们把整个这个计算式都列出来，做了两个例子做了比较。我们认为是不是相当，是应该要用客观的标准来看，也就是用成本售价的部分来做比较跟衡量，否则就会流于主观的自意。那我们做个小结，所以 KP 秀我们认为并不是这个政治募款的演唱会，它就是一般的商演，一般的娱乐演出。而且演唱会的定价是用座位数去算，票价也有分为实体票券8800，身障票4200，线上票500元，并不是像起诉书所讲的，因为起诉书只有写一律都是8800，刻意忽略了这些部分。在最后一个就是关于刚提到的这个蔡英文前总统的这个募款参会及赖清德总统的便当会，这个便当的售价，刚看到了成本跟售价比分别是1比50跟1比100，但是KP秀就只有1比 1.17， 所以从这个部分可以看得出来 ，KP 秀的演唱会的成本费用并不是不相当的对价，所以我们认为透过刚刚的论述，它并不是政治现金。再来，关于这个众望基金会的部分，起诉书记载，这个被告柯文哲挪用了众望基金会公款827万多元来支付柯文哲进总的员工薪资，来背信众望基金会。那我们要先看众望基金会的设立缘由，基本上它就是基于公益的目的，同时也是希望办公益的活动。那这个部分其实跟柯文哲进办在共同推广跟落实公益的理念其实是相同的。那再来，众望基金会到底有没有办过公益活动呢？这一页都是我们罗列出来，有跟这个台湾自闭儿家庭关怀协会购买米，有跟伯利优小儿麻痹爱家贝庇护工厂有认购相关的物资，那也有跟这个爱肯乐活工厂购买相关的这个物资，再来做捐赠，有捐赠给这个贫困家庭协会啊，这个私立的体会育幼院，天主教福利会，这些都是众望基金会做的公益活动。那当时这些活动我们也问过，交互结问也问过周玉修基本上就是跟刚刚提示的这个部分都相符，他们都有在做
持续在做公益。这个是当时的活动照片，确实中望基金会跟伯利欧的小儿麻痹及哀家贝庇护工厂都有合作，也有相关的物资表，有感谢状。那再来，关于众望基金会有聘雇员工这件事情，众望基金会是为了要协助基金会去办公益等相关的业务，这是聘雇的目的了啊。但起诉书是说，柯文哲将顾名等人形式上聘为众望的员工，但实际上仍然在处理柯文哲的竞选事务。那也用了众望基金会的经费来付给这些竞办的员工。但是我要先强调一点，众望基金会的薪资其实并不是柯文哲决定的。这个当时检察官在问周瑜修的时候，他说他是跟李文忠董事长兼执行长谈出来的。而且当时这个检察官也问周瑜修说，员工是不是都是为了要做公益社福？那当时众望基金会的主任周瑜修也说是。而且我们找了所有关于这个本案当中相关员工的证述，都证述说他们有在从事公益，有帮忙我们万华社福机构啦，那庇护工厂这些，这都是员工的证述。但是检方主要提出的是有3个员工的证词，分别是顾明、洪少云跟张瑞芳，要来证明说，其实员工其实并没有在处理众望基金会的事务。但是辩护人要特别强调，这3位员工其实最主要的原因是他们任职的时间都很短。我们看到顾明、洪少颖、张瑞芳都是基金会刚成立的时候入职，而且他们到离职的时间其实不到3个月，他们根本就还不知道基金会这些相关的业务，还没有熟悉就已经离职。那这个部分当时也有问过周瑜修，反复跟他确认，这3个人的任职期间做了哪些事情。当时的主任周瑜修说，这3个人的任职期间都非常的短，太短了，所以他基本上很短的时间就离开，几乎是刚成立就离开，所以他对于他们负责的工作其实并不清楚。那反观任职有长达1年以上的行政专员郑佑汉，我们侦查中他有被问到，他说问到说他从111年12月到113年1月任职在众望基金会负责的业务是什么？你看任职这么长就可以讲这么多。他任职的1年以上，他说他有帮忙众望基金会的董事会，除了联系董事会开会之外，相关行政工作、会议记录，而且还有刚刚他讲的这些众望基金会对外的儿少父老障的相关活动，他都有参与。他有提到，他有参加的活动，除了爱肯基金会的专案，还有这个捐赠物资给万华社福中心，那还有伯利欧彰化家福活动，他这个部分都有接触跟接洽。那担任董事长跟执行长的李文忠是怎么说？他说基金会就是在做公益活动啊。这个所以从刚刚的证述里面，不管是主任周瑜修，或者是董事长兼执行长李文忠，或者是专员郑佑汉，都证明基金会就是在做公益。那柯文哲呢？柯文哲他是什么角色？他是代言人的角色。就像周瑜修讲，他就是个代言人，就是一个招牌。那李文忠也说，基金会因为透过柯文哲协助参与曝光，可以让更多人注意到众望基金会，然后对这个从事公益会有所帮助。所以基金会跟竞选活动之间其实是相辅相成的。所以以众望基金会来讲，柯文哲的竞选活动有包含公益活动，所以会邀请柯文哲来参加。那竞办这边来讲，他们本身也会有公益活动，所以众望基金会的部分员工也会参与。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基本上就是一个鱼帮水，水帮鱼，相辅相成的过程，一起来参与跟推广公益活动。所以做个小结，所以刚刚提到的郑佑汉、李文忠、周瑜修都作证证称，基金会确实做了很多的公益活动。那基金会聘请员工，也就是要从事这些章程设立的公益活动，他并没有违背任务的行为。那柯文哲本身呢，他因为相关活动都跟公益相关，所以基金会也会参与，他也会借此
来增加基金会的曝光度。这两个是相辅相成的。最后，柯文哲在基金会当中就只是代言人的角色，他没有参与基金会的运作，也没有受基金会委任处理事务，并没有背信于众望基金会。审判长这边可以带休庭吗？还是？是可以继续，因为现在进行才不到40分钟。不好意思。好，那到这边就以上的辩护就到这边。那接下来有一些结论跟结语的部分，想跟审判长及合议庭报告。我想，大家还记得在去年12月26号的时候，也就是在本案起诉之后的第一次结押庭，那林俊元检察官曾经告诉大家，各位可以不相信检察官，请各位相信证据。那检察官既然代表国家，我们理当相信检察官，当然更要相信证据。但是在去年，检察官指挥廉政署、调查局动用庞大的人力物力，铺天盖地的进行大规模的搜索、扣押，还有传讯了上百人，调查之后再声押起诉柯文哲等人。我们想，以这样侦办的规模还有强度，理当应该建立在明确的犯罪事实的基础上。但是起诉之后，辩护人越完卷，却赫然发现，检察官起诉柯文哲公益侵占，虽然在起诉书用了5页的篇幅去论述政治现金的法治、政治现金的规范缘由及目的，但是却连最基本、最关键的问题，也就是政治现金到底是不是他人之物，这个攸关被告柯文哲会不会成立侵占罪的构成要件，竟然完全没有交代就起诉了。当国家动用如此庞大的资源进行刑事追诉，但是到今天却连最基本、最关键的构成要件的定义都说不出来。我们不禁怀疑，这样的起诉凭借的究竟是证据，还是检方早已预设的立场与偏见？用政治现金剩余款来付进总员工薪水，内政部函释说可以，调查局职务报告说并无违法，甚至最高行政法院跟监察院都认为，捐款人捐赠政治现金给政党或拟参选人，政治现金的所有权就是政党或拟参选人的，并不是侵占罪所规定的他人之物。但是检察官却还硬要起诉。用政治现金剩余款100万付给邱富生，是不是投资？卷里面有契约书、企划书，连邱富生都说柯文哲找他就是要请他帮忙民众党提升网络声量，发展数位政党。所以可见剩余款完全都是用在民众党，使用上完全合法，但是检察官依然起诉。KP 秀门票收入是不是不相当对价？是不是政治现金？起诉书只有一句：一张门票8800，相较于柯文哲演唱会内容不相当对价之给付。但是检察官根本就没有去实际了解 KP 秀的演出内容，只凭主观的判断就认定柯文哲的演出不值这个价钱，就直接起诉。检察官上周论告的时候一直强调公平、公平、公平，但是为什么小英募款餐券、赖清德募款便当跟 KP 秀门票收入在认定的比较基础上就是不一样？这样公平吗？更何况木可公司卖门票，为什么检察官就会认定柯文哲侵占？木可公司卖小物是核心小组会议的决议，授权李文忠全权处理。所以刚看到李文忠找的厂商制作的商品成本售价都跟1、2波募款换小物都不同，而商品的售价也跟市场差不多。检方不去查明，却依然要说这是政治现金，更不要说为什么贩卖的收入进到木可，柯文哲就成立侵占，这个证据到底在哪里？对于邱佩玲的那3笔共计600万的款项，柯文哲事前有把民众党政治现金专户的账号，还有财务长梁秀菊的联络方式给邱佩玲，而且还告诉他有捐款就让梁秀菊去处理。
邱佩玲知道这件事情，而且也确实有把梁孝菊的联络方式给过捐款人，但是在谢国良、周王美文、林命群的这3笔当中，邱佩玲却完全没有提供梁孝菊的联络方式。所以事实上，这些捐款到底是要捐给柯文哲，还是捐给民众党？况且谢国良作证的时候，我们刚刚有提过了，他说的跟当时做的就是不一样。那邱佩玲一下说要捐给柯先生，一下说要捐给柯先生的民众党，证词反复，那到底事情的真相是什么？况且如果检方指称的这3人真的是要捐赠政治现金给民众党，就像刚刚讲的，他依法直接汇款就好啦，何必先把现金交给邱佩玲，再由邱佩玲转交？这个显然违背常理，而且也根本多此一举。那众望基金会员工的部分确实有跟靳总一起从事公益活动。虽然这个身兼董事长跟执行长的李文忠有坦诚没有去注意到那个章程上就昨天有提到关于 60% 的这个规定，但是他并没有不法所有意图，或者是损害本人利益的意图。那就柯文哲来讲，他也只是代言人，他没有参与基金会的运作，也没有受基金会委任处理事务，他这样是要如何违背众望基金会委托的任务呢？好，那再就肖像权授权金1500万的部分，负责处理的李文忠都说，肖像权合约授权这一系列一整个规划都是他自己决定的，他并没有跟柯文哲本人确认沟通过，柯文哲对于授权书的内容并不知情，更不知道有授权金这件事情。即便如此，检察官却依然起诉。以上这些对于政治现金到底是不是国家的，只要检察官在起诉前稍微查询最高行政法院的判决，就政治现金授权归属的问题就可以厘清了。厘清之后就可以直接不起诉了，但检察官却没有这样做。KP 秀的门票收入是不是政治现金？只要查一下内政部的函释，再去对照两位总统的这个竞选时募款的潜力，就可以知道。那明明演唱会KP 秀演唱会的票价就还有线上的票券500元，证据都在券里面，但检察官却刻意忽略，起诉书硬是要以8800的门票来认定演唱会的收入全部都是不相当对价，都是政治现金，最后再来起诉柯文哲公益侵占。如果这个不是罗织罪名，什么才是罗织罪名？刚提到这些其实都在卷里面，辩护人也花了很久时间去消化，但是这些都在卷里面的东西，或者是只要稍微查询就可以得到的公开资讯，检方为什么都没有做呢？为什么都不去查呢？为什么 KP 秀柯文哲说募款就是募款，就会被认定是犯罪？为什么柯文哲说创投，检方就认为是投资，付100万元就是侵占？为什么用政治现金剩余款付薪水是李文忠做的，检方却说柯文哲就是侵占？为什么木可公司卖票卖小物就等同于柯文哲侵占他人之物？柯文哲到底做了什么该当侵占罪？有意持有为所有吗？有把政治现金侵吞入己的不法所有意图吗？这些在本案当中攸关侵占罪是否成立的构成要件，检察官都没有提出证据证明。我们不禁要问，为什么所有的调查到不利柯文哲的地方就戛然停止？明明事证都在卷里面，为什么检察官对柯文哲有利的部分却都视而不见？辩护人要讲，很遗憾的，这就是偏见，这是侦查检察官的偏见，这是一个一开始就预设柯文哲有罪的偏见。检方在一个刻意扭曲政治现金定性的前提之下启动了侦查，后续的调查方向及证据取舍自然就会是错的。错误的前提必然导向错误的结论，就如同毒树会生出毒果，但莫须有，终究还是莫须有。检察官肩负国家所赋予追诉犯罪的重要使命，职责本应是透过调查发现真实，而不是预设立场，先有结论，再罗织罪名，入人一罪。更不应手握权力就忘了法律规定应恪遵的客观性义务。检察官这种种种失格的侦查作为，难道就真的只是因为目标是柯文哲吗？
这张图片，是在1957年有一部美国的电影叫做《12 Angry Men》中文译名叫做《12怒汉》。它的电影的内容大概是在讲说，有12位陪审员在讨论要定被告有罪还是无罪的过程。那其实这个电影呢，多数的陪审员在开会之前其实就有了定见所以在第一次投票的时候，有11个人认为被告有罪，只有1个人认为无罪。那这位独排众议认为无罪的就是8号的陪审员戴维斯。那他在讨论的过程当中，对于这个案情的种种疑点提出了很多的质疑，然后透过分析说理来说服其他11位陪审员。最后陪审团投票是以12票全数通过，决定被告无罪。这位8号陪审员，这位戴维斯他在讨论的过程当中有说了一段话就是在荧幕上，这其实只是其中的2句了那我念一下他讲的他说：不论你碰到什么事，偏见总会遮蔽了真相。没有人知道真相是什么，但我们有合理的怀疑，那是我们司法制度中非常珍贵的一部分。除非十分确定，否则无法判决被告有罪。其实在本案当中也是如此。当检察官在侦查阶段带着偏见，刻意忽略对被告有利的事证来侦办本案，在先射箭后所画的靶，对被告等人就注定是一场灾难。审判长曾说，司法很脆弱。为什么这句话会引起社会大众的共鸣？正因为脆弱的是人民对司法的信任。正因为司法脆弱，所以我们都有责任维护司法的公正，去阻止偏见影响司法，并共同守护无罪推定与法治国家原则。毕竟司法存在的目的在于维持公平正义，而不是分出胜负。历经这1年的审理感谢审判长及合议庭、公诉检察官、书记官、各位辩护人及在场的旁听的每一位公民，其实大家都辛苦了。那其实正如受命法官说的，法庭上的每一个人都是在努力做好自己的工作。那我们也都在这个法庭上各司其职，兢兢业业，恪尽职责。那庭上3位公诉检察官，其实和辩护人过往接触过绝大多数的检察官一样，既认真又敬业。辩护人在此向3位致意。但反观，我们要回顾本案从侦查起诉的整个历程，我们看到的侦查检察官在讯问的方式、取证手段，处处流露出预设立场与先入为主的偏见。如此的侦查作为，已经不是单纯证据取舍的问题，而是对程序正义与无罪推定原则的严重破坏，令人忧心。最后，辩护人仅以美国联邦最高法院这段名言做个总结：虽然法律难以改变人们的偏见，但法律不可以为偏见服务，更不可以使人们的偏见因为法律直接或间接的产生力量。最后，我们恳请审判长及合议庭明察，秉持无罪推定原则，正视并遏制检方的偏见，让公平正义不再因人而异。请判决柯文哲无罪。以上。好，辩方另外2位律师要为补充吗？就这部分的事实及法律辩论没有，检察官也没有。好，那审判预知，现在时间是下午5点10分，公开播送的部分暂停。